故啊，这个是佛家修行方法的一种，这个是舍身供养。大乘经里面佛常常如是的开导，但是这个真正照这样去做的呢，形式照这样去做的在中国有，在外国的佛教啊很少啊，外国的佛教我们没有见过。那么在中国最普遍的佛弟子出家受具足戒的时候，要在头顶上啊燃香啊。那么在我们台湾因为气候炎热，所以只燃三柱啊。从前在大陆多半呢是燃十二柱香啊，这个是最普遍的最普通的啊。那么到台湾呢，这受了气候的关系啊，已经减少了燃三柱香。在家同修受菩萨戒，燃在手背上啊，燃背香啊，通常也是燃三柱香，也有燃啊六柱香、九柱香的啊，都有。就是根据佛在经上所说的。大乘经里面佛常常如是的开导，但是这个真正照这样去做的呢，形式照这样去做的在中国有，在外国的佛教啊很少啊，外国的佛教我们没有见过。那么在中国最普遍的佛弟子出家受具足戒的时候，要在头顶上啊燃香啊。那么在我们台湾因为气候炎热，所以只燃三柱啊。从前在大陆多半呢是燃十二柱香啊，这个是最普遍的
最普通的啊。那么到台湾呢，这受了气候的关系啊，已经减少了燃三炷香。在家同修受菩萨戒，燃在手背上啊，燃背香啊，通常也是燃三炷香，也有燃啊六炷香、九炷香的啊，都有。根据佛在经上所说的。那么国外或者像边疆啊、西藏、蒙古这些大德，他们没有啊。那么我们要问世尊这个开示他知不知道呢？他知道啊。知道为什么不然呢？诸位要晓得，佛给我们讲的是表法的意思，不是叫你真的把它烧掉了啊！一定要懂这个。我们燃背香、燃头顶香没有多大关系啊。这个意义在哪里呢？是叫我们时时刻刻记住，我曾经在佛菩萨面前立下誓愿，舍己为人，燃烧自己照耀别人，是这个意思啊。重要的意义在这里，时时刻刻要想起啊。燃指燃背啊，取的意思呢，我这个手我的背要为一切众生服务啊，是这个意思啊。不是叫你真的把它烧掉，这真的烧掉了，你做事就观世音菩萨两个手不够用啊，还要千手千眼呢、啊、我们这两个手你都把它烧掉了，你怎么用什么东西帮助众生呢啊？所以诸位一定要明白这个意思啊。这个燃烧的时候常常记住，是以我们的智慧、以我们的体力、以我们的技能尽心尽力为一切众生呢服务啊，为一切众生工作，这是取这个意思啊。所以千万不要会错了意思啊！你真的回家把身也烧掉了，手也烧掉了，那佛看到了摇头啊，你把我的意思会错了。所以不可以把意思会错啊。那么在中国这个佛门里面，燃背香、燃这个顶香啊，的确是很好啊。为什么呢？常常会想到啊，这一看到就想到，我发愿呢，我要尽心尽力啊，帮助别人啊，为社会、为大众服务啊，这是刻刻提醒自己的意思啊。说我说是人，无时续债，一时愁彼，常以世间永脱浊漏。虽为记名无上觉路，世人于法已决定心。这是佛对于真正法道心修学三摩地的这种人呢，为我们印证赞叹啊。这个人在这个一生当中无始劫来的续债都能够偿清了啊，都能够偿还清了。